组合唱、寻根、百灵白鸽、双鸟齐飞视频1，收录了白鸽跟着俺百灵演唱的寻根和俺百灵的独唱版寻根。组合唱、寻根、百灵白鸽、双鸟齐飞视频2，也就是这个视频将展现的是我在基地上传组合唱、寻根、百灵白鸽、双鸟齐飞时的创作灵感的部分内容。我准备好的很多想上传的内容，继这首寻根之后，都会以视频的方式来一一展现给大家，希望大家喜欢哦。有热情、有兴趣、有意向、有这份心参与和我合作的，请尽快和我联系，我们一定会找到量身定做的合作作品的。深邃我在这里先说声谢谢了。下面是我早就为这首寻根写好的创作灵感。好是高兴啊！这新年开年的温哥华时间的1月5号上午9点10分，我深邃这只白鸽一上会员管理中心的评论回复，就看到了俺郝百灵的让我好生无限感激的话语。耶！俺郝百灵啊，您可真是好样的哦，感动死我了耶！欢迎大家赏读百灵白鸽的对话，在后面呢。我去俺百灵处听歌有个习惯，就是我总是首先被俺百灵无限高雅的美妙无比的歌声先吸引住，然后我便会细细地读创作灵感，接着看词曲作者和原唱是谁，之后就是细听细读歌词，最后对深深打动我、感触我的好作品，哈哈哈，实在憋不住的，我就会再也忍不住的，满腔热血的流下我一大片从我心底冒出的我深邃的心语。这就是我现在这份上传的起源。本来我是想在征得俺百灵的同意后就单传他的独唱寻根的，后来俺百灵说了希望我一起合一版，我是高兴加乐意呀。只是我的最大顾虑就是我的加入会削弱俺百灵美妙歌声的迷人魅力，所以我就把俺百灵的独唱接在了我们合唱版的后面，这样大家就还是依然可以欣赏到俺百灵原汁原味的美妙歌声了。同时也因为这首歌的歌词对我们每一个中国人来说太有深远的现实意义和历史意义了，所以多听一遍也可以让我们多感受一下寻根的深刻含义。我此刻想说的千言万语，这歌词都给表达了，相信它也代表了成千上万的中国人想说的千言万语。我们都是中国的普通老百姓，来自我们伟大领袖毛主席的幸福世界，而现今别有用心的人们利用全面发展为借口，社会进步为幌子，让私欲横流到了什么程度？似乎我们现在的和平生活不是来自我们前辈们的浴血奋战、抛头颅、洒热血换来的来之不易，
而是从天上掉下来的馅饼。他们全然忘记了我们的根，彻彻底底忘了本，所以他们胡作非为，搞乱搞烂我们原有的良好道德情操和良好社会风气，让祖国大地四处充斥着虚伪虚假、纸醉金迷的糜烂。这首歌是我们中国人民应该世世代代传唱的好歌。我们要前进，我们要发展，我们要进步，但是我们坚决不要丢了我们的好传统、好思想、好风气，而让我们走向华而不实的伴随着腐朽糜烂和各种罪恶的所谓的繁荣。我们要我们的祖国真正繁荣昌盛起来，而不是历史的倒退、自修的复辟。衷心感谢大家对这首歌的细细聆听和对歌词的细细品读，以及大家的鼓励支持。衷心祝福和百灵白鸽一样喜欢这首歌的人们新年快乐，阖家欢欣，幸福吉祥，万事如意。同时，白鸽再次隆重感谢并真心祝愿安百灵新年快乐，万事如意，佳作连连，阖家欢欣。让我们这两只中国的和平鸟一起高飞在高高的蓝天上，在洁白无瑕的云朵映衬下，同看我们这个地球、整个世界、整个人类，并祝愿宇宙之中所有正气之力、正气之能、正气之量，像永远不落的红太阳一样永放光芒。安郝百灵的美妙歌声听着真是好舒服啊！她的歌声是那样的高雅高贵，充满富贵之气。这首寻根我在聆听了几十遍后，在我处于最佳的合适唱这首歌的自然状态的时候才开始跟唱的。在跟唱的时候，耳边飘转郝百灵的充满深情的激昂歌声，心里流淌着那飘荡着音符的一字字一句句，脑海里还在提醒着自己要跟好每一字每一句。就这样出来了这个版本。安郝百灵的歌声实在是太美妙了，大家能多听一遍这样的歌，绝对是高级养料，清新爽口，有益我们的身心的。我们一定不能忘本，我们一定不能忘根，我们一定不能忘记今天我们的和平生活是哪里来的。大家想想，没有毛主席，当时的蒋介石天下是多么的乱。抗日战争期间，他蒋介石又做了些什么？不抵抗，任由日本鬼子在中国肆意烧杀抢掠，是毛主席的持久战，带领人民开展游击战和漂亮的联网的地道战，才把日本鬼子赶出了中国。如果没有毛主席的出现，今天也许就是日本人的天下了。即使不是日本人的天下，也会有李自成起义、陈胜吴广起义、洪秀全的太平天国起义等等那样的起义，此起彼伏。然而
他们俩的起义，又有哪一个真正成功了呢？李自成成功了，称王后不久就下了台。为什么？因为他是真正的穷人被逼造反，想和帝王一样称帝。而毛主席本身就是出生于富裕中农家庭，为了看到全国的穷人能过上好日子，所以他是为大众的利益。所以啊，那时候没有毛主席的出现，中国将会是永无宁日，永无好日。毛主席的出现，让我们过上了真正幸福的日子。几十年，我们怎能不永远记住，永远感恩我们的毛主席和所有先辈们抛头颅洒热血换来的新中国呢？怎能不永远世世代代将他们的恩德传唱下去呢？怎能不珍惜我们今天来之不易的新中国，而好好打理好我们的家园呢？今天我为正气正义而战，就是要让正永放光芒，让正来捍卫着我们真正美好幸福的生活。而这样的为正气正义而战，靠我一个人的力量是远远不够的，要靠大家一起共同努力来匡扶正气正义。大家说是不是啊？谢谢大家的聆听，让我们永远记住我们的根。下面是